2025年1月份哈，今天是开年单啊，我们来到了美丽的温溪，今天帮我们的超级 VIP 哈解决4棵树的修剪。另外呢，还有一个高高的树墙，我们需要帮它脱平哈。蛇年哈，新气象，来跟我们的蛇年一起说 action Action！ 铁树。
能扯得到吗？